如果真的要当我们的这个狗奴才、猫奴才的话，我们今天还有一位这个达人哦，一起欢迎这位狗妈妈 Q 妹。好可爱哦！可爱。Q 妹饲养狗狗经验20多年，目前饲养及收留的狗狗将近有50只，对狗狗极有爱心的她，将为大家带来健康营养的宠物料理哦。这个是狐狸犬吗？是这个是？这是什么品种？喜乐蒂牧羊犬，哇，好 ，Q 妹，这边是你的这个准备的东西。嗯，平常是特别，为什么狗狗其实你要吃饲料，就为什么你要帮它准备成这样子？其实因为我本来就是从事宠物的工作，那因为我的狗大概在10年前，很多老狗大概10几岁的时候，几乎每只都得到 cancer 跟肿瘤。对，就想说，给他们吃我们人的食物，因为如果是我们人，也不可能每天想吃一样的饲料。嗯，所以将心比心，所以就开始煮这些东西给他们吃。那有发觉，的确它的得病的几率就比较小。我们家狗原则上一辈子几乎不生病，因为我养了将近50只狗。哇！哦，你自己煮给他们吃啊？每天煮50狗份的东西给他们吃。嗯，他不吃啊、那种宝叉啦，说什么叉路啊那些的。因为如果说你自己准备了食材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些东西的成本跟那个饲料的成本其实是差很多的。哦。就是你饲料的那个价钱，怎么可能可以买到这么好的食材？他可能要3成的。成本、哦，因为饲料太便宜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所以怎么挑选它的食材呢？一般上哈，我们那个以选择那狗的食物，就是以那个营养学这个部分来做挑。好，营养学是一个很简单的东西，会提供热量，就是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跟脂肪、这三个，所以你可以根据这三个东西来调配给狗。狗可以吃饭吗？可以。其实狗不是都只吃肉吗？因为米饭可以，它连蔬菜其实都吃，因为它是碳水化合物，盐什么就好、会形成葡萄糖，所以有些需要。那不能吃有咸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原则上他们没有吃咸的。其实这个汤我们喝起来就是非常的鲜美，我都自己喝这个。对。OK， 所以今天要给我们示范的是，今天有3道菜哈。第一道就是那个焗烤，焗烤，哇，还焗烤哦。我今天已经先做好了，因为那个里面焗烤的部分，就是它的主要食材就是这个马铃薯，好，然后还有地瓜，哇，然后把它营养哦，把它跟饭放在一起蒸，蒸过之后它会松软，马上把它打成泥，然后因为那个还有准备深海鱼，就是我们吃生鱼片切下来的小碎肉，然后就跟这个混在一起，然后就拿去烤，上面放个 cheese， 还放 cheese， 热量不会太高吗？那 cheese 会不会太 OK 吗？太咸了吧 ？cheese， 你不要放那个盐的，太咸的那种 cheese， 有一些 cheese 它是比较没有味道的。哇，所以有焗烤，那今天现场帮我们做的是什么？烩饭。烩饭，就是哇，焗烤像烩饭。我们家狗狗每天煮，所以你是可以做50个人的50只狗的那个。我们家每天你要不要包我们摄影棚的伙食？对啊，中套餐。好，那么吃包伙食。我介绍一下我们家基本上的肉类哈。基本上主要的肉类有几种哈，这个是那个鸡肉，因为需要有一点带骨，因为骨头里面有一些矿物质，然后溶在水里面，它矿物质会在里面哈。然后再来呢，这个是牛小排，我们人吃的牛小排。哎呦，好，哇哦。然后这个因为它是块状的，好，那有一些狗狗，譬如说比较老的时候，它就可能没有牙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火锅肉片。那火锅肉片在筛选的时候，如果你的狗很胖，你就脂肪少一点，对，就是这样选。然后这个猪的部分哈，有一个猪的部分，我不晓得这是什么部分，但是它有一个地方是软骨。这个地方狗狗吃很好，所以猪的食材我只选择这个。有带软骨的，骨质好好。它有切片，好好感觉哦、然后对，那因为先煮过了。你会不会有时候自己吃的没有狗好呢？就真的他们吃很好。我们一起吃，共识。对，然后基本上我们把煮过之后，然后把它盖子盖起来之后，它再让它焖，它就会软了。然后我们家基本上原则会放几样东西，第一个就是姜哦，对，姜，尤其冬天一定需要。然后这是最近我实验的姜黄，狗狗吃也很好，姜黄跟姜。然后今天还有放几颗枸杞，好。然后这个基本上就是它如果煮滚了之后好了之后，我们就打个蛋花。打
蛋黄、因为那个蛋里面的蛋黄含有锌。刚刚有个来宾说狗狗的皮肤不好哈，对，如果你去查那个锌这个成分，对皮肤非常重要。那个这个菜是我们自己种的，我自己种的。九层塔吗？不是，这是川七。好，然后这个是红叶，介绍一个红叶哦，很奇怪，狗狗非常喜欢吃。我们家种的那个狗狗都会生吃，每次真的假的？可以红凤菜啊，就是红凤菜，你可以生吃吗？可以试试看吗？可以生吃。然后还有一个叫香椿，香椿他们也喜欢。我们家狗爱。他们现在都兴奋哎，闻到味道。来这边有，这边有。金宝来，金宝来。真的哎，真的哎。吃得很开心哎，那个香椿可以抗癌的，你们可以自己种。基本上菜最好。然后呢，把饭丢进去吗？哦，不是不是，就是你需要多少饭，然后把它放在碗里面，然后再把它料捞出来。对对对，汤一定要给他们吃拌饭。汤要给他们吃拌饭。最好比如说这一碗是对烩饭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家基本上就是每天红萝卜跟那个地瓜都会有，那有时候南瓜有。哦，不是不是这样子。不是这样。对对对，我们要把东西捞起来。哦，汤是不要的，汤它狗不喝。不是不是，东西要捞起来，然后我们必须要把那个切块，然后这样狗狗才不会把那个肉吃掉之后其他都不吃了。哦。它会拌在一起。对对对对。天哪，好香哦！对，他们都闻到，而且狗的鼻子特别灵。我看可以关火了哈。啊，我的蛋花。哦，蛋哦。哇，对对对，蛋。就搞缸哎。可以要把它打碎。要。所以狗狗他们是你不让他们吃生的肉之类的。我之前有试过，其实不是每只狗都喜欢吃。嗯。对。但煮熟他们大部分接受度很高。但是因为你在解冻的过程中，可能滋生很多细菌。其实这个加点盐啊，胡椒啊。很好吃，你们等一下可以试试。你们等一下可以吃。哦，干嘛老买在家？你们可以试试看，应该还不错。现在鸡肉去皮啊。不是，因为我要把它剥碎。哦，不剥的。对对对。所以鸡肉那个骨头要留着吗？到时候喂狗的话。因为要看犬种啊，譬如说你们小型犬，我就比较不建议。那譬如说人家养獒犬，他就总是这样丢给他们吃。然后这里面有一块软骨，这个一定要给狗狗吃。好了，等一下就有了，夸张。好，哇，好丰盛哦。现在还没有完成呢，现在没有完成就好想吃哦，看着都饿了。天哪，住外面都很难的吃到这么好的食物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三只，好，这三只狗谁会吃这个？现在可以吃了吗？可以了。我觉得应该会打架，我觉得会打架，这太香了啦。你咬一点到这边来当盘子给他们用。好，你先咬一点，好。会太烫吗？不会，不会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我们看第一只，一只一只来，我们看。加一点菜，因为他们会挑食。怕烫，怕烫。好好，怕烫。给第一只。啊，谁？等喝，等喝。好，来第一只，看他是不是。哇，耳朵会弄到。啊，完，他生气，他生气。要给他吃完吗？还是要。你看，三个在睡，三个在不爽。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空巴真的不爽，空巴真的空巴不爽，空巴的眼神完全要。他真的分不清楚是饭还是菜。他全吃了。还有蛋。好了，可以了哈。换人，当个乖，换人。好了。好，空巴。哎，生气，他不想让人家看他。还是把它放地上好了，盘子放地上好了。放地上。放地上好了，不用理他。但是别人吃过他不爽，我觉得有可能啊，别人吃过了，对，我干嘛吃他剩下的？是别人的吃剩的，所以他不要。他在看金宝，他觉得金宝在抢他。觉得金宝会抢。故事。他的想法到底是什么？好了，他就觉得说每个人都可能会抢抢他的食物，他要到非常的安心之后，他才要享用。对他很夸张，他在吃一次，如果那个塑胶袋飞过去，他都会，他就觉得这个要抢他的食物。所以如果我现在过去把那盘子拿过来，他会发疯了。对他现在要护食哦，他感觉就会护食。没有啊，他不吃。他现在要去凶党哥。为什么？他觉得党哥怎么会先吃？对，我不要被他咬。他不会咬你啊，他不会咬你。超可怕！金宝来，金宝来。金宝你也太，就有呢。金宝饿很久了，金宝好捧场哦！
哇，金宝那把就金金啊嘞！眼睛发，狗真的喜欢吃这个料，这个味呢，真的喜欢，真的。不好意思哦，空吧，空吧，空吧，刚刚给你，你又不吃，对不起哦，空吧。空吧，吃东西有一点他自己的讲究，对不对？狗真的买单呢，五十只在家里面都买单了。我们客人的狗每天都来做完美容之后就等着这一餐。哦，我觉得他们两个等下会打一架。而且他竟然红萝卜也吃掉了耶。对啊。然后那个叶子也吃，他们都舔得好干净。都沾到肉味，沾到什么？对，他全吃啊！你看他，你到底有没有喂他？平常我喂他这么大一只，我有喂。我觉得曾少宗，你到底是怎么？他是不会打一一三，不然他也会打一一三。你看他把每个都舔到一个，你看他舔那个菜渣什么都吃掉。我平常对你也很好，你用不着这样子好不好？对厨师最高的敬意就是铁盘子，不要这样舔啊，你要舔啊。这会有点丢脸的，好不好？要好洗。